花莲海洋公园除了可以提供游乐之外，其实馆内都蕴含着教育的功能。由民间教育基金会、花莲县身障弱势以及原住民关怀服务协会共同所举办的爱心不落后海洋公园生态研习营的乐游活动，邀请了花莲县的国中小以及少年之家等共计12个单位，共120多个青少年来参与，也让孩童认识海洋生态之美。开心啊！谢谢，让我们非常感谢他这样给我们跟小孩子有互动的活动。妈妈，我们还有。那常常吗？常常带你们出去外乡看一看吗？很少呢。很少。哎呀，这个机会难得。坐而言不如起而行，用行动力推行实践花莲学子们对海洋生态的认知以及直接受教的方式，并衍生在生活当中，让生态有趣的课程相并结合，这是基金会以及海洋馆一直在努力的方向。太平洋这一个资源，让我们大家小朋友了解，来做一些大家能够对地方了解，对我们这个所有的弱势团体的照顾，对他们的生活能够很充足，这是主要基金会的一个目的。那也希望透过我们的一个环境，透过我们的一个呈现，能够让小朋友来这边，在玩的过程中呢，又能够认识海洋，认识海洋，了解海洋以后，进而才知道怎么去保护海洋。花莲海洋公园除了游乐设施之外，馆内也有海洋生态当中的各种鱼种，除了可以体验游乐，也能够让弱势的孩童们认识海洋之美，进而爱护海域生态。记者高到花莲受风采访报道。